要小一点。嗯，太大太大了，尾鞋超大，个青哥了。生米煮成熟饭。再给我烧嘞！再小一点。最小的，这样最小的，火火最小的，哎，可以，可以再小，这样可以。后来那个青哥喏，最近就大的青哥喏。变得小，黏牛了，还得这样黏牛了。之后再来煮些龙胆，生龙，生龙胆，生龙胆。这个生龙胆，生青龙胆，肉鸟，这个330，这个来吃真饱咯。我们个配饭，饭要这个吃，反正煮一顿吃两顿嘛会使啊。啊，先特顿煮一点仔，煮一点仔排煮，这一点点吼排控制。饭咧滚的声。这样动人的黑面皮肉的故乡，不是故乡也栖息地，候鸟栖息地，受罪了，受罪了，那大概就多好了，吸起来闷一下就好了，就可以吃了，可以丢了。你先要不炸，这样焖饭，规张盖起，安尼等到它烧，切开，得这房上都烧的，本来刚刚烤好过，来处理这个龙胆，龙胆退冰好了，这里面退冰，处理，剪开。剪一剪，煮汤，加一点鸡姜，我也还有姜，餐厅买的，自己煮，手掌大，生胆，生龙胆，肉，一袋330，餐厅，产销班餐厅买，伊个冰毒内底摕出来卖，有龙虾，龙虾一斤1500块。即要买下趁2500，虾仔一斤嘛800-900，大尾虾，我食只较有较有额。骨肉分开了。
等下佫同款嘞，足大支嘞，哦，这拢是肉，无滚，滚一点仔刺呢，一点点啊，这个，这个佫骨嘞，袂紧啊，这个撑得好，怎么佫整啊出第一点？安尼330，算餐厅买，餐厅的冰毒买，真好，应该都真嘞，真够真嘞。我到处理的，这酱下去了，酱注意还有姜，这刺腥味，倒落水，加落水，再去再沉淀，又可以沉淀里面。好，差不多了。换，开。开封，呀，水哦，水无水啦，再切看卖，够烧无？嗯，拄好，有烧，够烧起一点，拉着无，等下子再炒蛋。吃饱来了，我也来煮。吃足饱的。拄好，这两台哦，这两台八个啊，八个人啊。煮好的，吃饱我也煮好。烧肉啊，这时候就烧得真紧啊。生龙胆肉，吃看卖。嗯 ，Q Q 啊，真正啊，龙胆、龙胆、龙胆。嗯，几单啊？第330。好嘞，煮好了，开始吃饭了。嗯，煮好，慢慢煮好，煮好吃。家属煮的无简单啊，得当煮安尼，无经验无多。生龙胆煮好了，哦，生龙胆肉两胆吧，一块300。食饭配两胆，龙胆鱼肉，家己煮的。鱼皮一点点啊，迄块啊鱼皮尔，迄块嘛较多嘞，有皮较侪啊，啊一块皮较少的，食起我紧。这里冷冻，这块够皮，这块嘛有一点仔皮。嗯，真正有价值，这顿黏黏的，拄仔坐块皮了，这顿黏黏的。这是餐厅的路边停车场啊，餐厅底下了，路边停车场啊，还要摕水来煮，水是用的。
热开水了，嗯，便利商店装的开水了，水煮的，啊，水的遐水的，等下食饭嘛爱搁摕遐水，伊便所遐搁有便所，真方便。食真饱了，食完好了，本来要留下用啊，唔好臭臭的物件，用一个少就好，用一个汤匙啊尔。分布在不爱怎么管了，分布在快派，但鱼排排骨啦，哎，龙龙胆鱼啊，骨骨头这大只啊，哦，头这个看到了，排骨鱼啊，排骨这大只啊，这鱼吧呢，是够三只排骨的，边啊骨这大只啊，称完了，把龙啊称起来，三只一块吧呢，三只边啊骨这大只，两生龙。蛋肉、鱼肉啦，哈、啊。